云没有那个上面的一啊，简体变繁体会出错误。1578。注11上都为天上也，贺系圣王也。恒既魅力四海方域，由于天上，故云何不忘其故居，而苦迷惑思之。注12青雕青文龙也，见坚也因具言反之盖也。素微白无也。礼记曰：左青龙而右白虎。说文曰：征挠也是灵也。注13长离即凤也，水衡官名主水官也，玄名水神也。司马相如大人父曰：前长离而后玉皇也。注14姬伯风师也，韩由韩也，成清也。舔因他点反，碾因乃点反。楚辞曰：窃点碾之流俗。王逸注曰：田碾构着也。注15鸾麟也在标，音声也音音。楚辞曰：名玉鸾之啾啾也。注16霄云也，灭蒙气也。蒙因莫恐反，上征上于天也。杨雄甘泉赋曰：夫灭蒙而瞥天。注17意义非往，立志也。回回光往。楚辞曰：黄炎掩其阳陵。王逸注云：阳其光陵也。注18昏主门者，天皇天地也。杨雄甘泉赋曰：选屋咸熙教地昏。注19史记曰：赵简子曰：我之地所甚乐于百神游于君。天广乐九斗。左传郑庄公复大岁之中，其乐也融融。将出复大岁之外，其乐也谢谢。称与融同也。注20诗序曰：太平之阴安以乐，其正和；乱世之阴，愿以怒，其正乖。律12律也。勒骂徒争曰：圣人成天，以立君。宋君注曰：君长8尺，诗贤以调6律也。见 PG 1579。立也。恒言听九奏之乐，考证化之得失，而思其忠实也。注21盘乐也，义纵也。度燕也，因义又因图，故反古度字也。庄子曰：乐未必也，哀又继之。注22素女也。史记曰：太帝使素女鼓50弦。星号琴，星号星号色星号。大容皇帝乐师也。念哉介意乐也。注23义满也，代吉也。周祥江远士也。注24子贡太为并兴名也。肃清也。浪明大也。注25史记曰：天四旁一星曰王良，高阁阁道星也。史记曰：绝汉底营士曰阁道，锵高王也。注26网车必星也。木往清陵天苑也。注27胡兴名也。亦曰：胡使之力以威天下。波因方歌反，腊因力达反。波腊张公王也。波夷山也。风大也。狼兴名。和图曰：波夷之精，上谓朗星。注28壁东壁也。史记曰：羽林天君西魏壁垒庞大，兴魏北落，牵牛北魏河谷。傍狼生也。傍因普狼反，狼因狼。注29史记曰：王梁旁有8星爵汉曰天皇，云汉曰天和也。注30招摇射题兴名也。因居流反，低回流回，转之往。二季日月也。无尾五星也。筹谋相次之王也。玉皇行王也。注31玉因服万反，卷因权并纠祥字之王也。注32因16反，密因于彼反，辽因辽配因普盖反。
并即王也。小也，阴王小反，杠图郎反。注三康散雷声也。康阴康，散阴苦盖反。淫逸殿 PG 1580。王也，黄吉也。注34芒阴王孔反。薨胡孔反。孝经元神契曰天。杜蒙薨。宋君注云：蒙薨未分之象也。说文曰当过也。明幽明也。贯川也。前书古咏上书曰灯霞岛景。音译曰在日月之上，日月反从下照，故其景岛也。历灵历也。据开阳而府畔西，临旧乡之岸霭。亦被离居之劳心兮情。倦倦而思归。二魂倦倦而旅故兮，马以舟而徘徊。三虽遨游以偷乐兮起。愁慕之可怀。四出昌河西降天图，乘蛮乎兮驰虚无。五云霏霏兮绕鱼轮。风渺渺兮振于鱼。冰连翩兮分岸霭，树旋混兮反常驴。六注意春秋运斗书曰北斗第六星为开阳。辅阴府暗矮元王也。暗阴乌感反。注二说文曰倦倦忧也。因于元反。失国风曰劳。心倦倦也。注三周元也。注四头阴通侯反。怀安也。注五昌河天门。注六数乎也。劝阴县混阴混即王也。常驴故里。收仇袭之意欲兮，倦淫放之遐心。一秋出伏之缩缩兮长。余佩之参参。二文章焕以灿烂兮，每分云以从风。欲六一之真驾兮游道。PG 1581。得之平陵。三节典籍而未古兮欧儒，默而未秦。四玩阴阳之变化兮，咏雅颂之会阴。家曾氏之归更兮，木莅临之轻盈。五共素习而不二兮，居中始之所服也。细涕若利仪省感兮惧。余生之谓也。六苟钟情之端直兮，莫无知而不愍。七莫无为。以凝滞兮，与人异乎逍遥。八不出户而知天下兮，何必立远矣。徐劳。九注一未出游于四方天地之闲以自盈放，今改悔也。注二楚辞曰退将复修无出服。王逸注曰修无出，使清洁之服也。梭梭衣往。参参常往。注三以六艺为车而驾之也。以道德为邻而游之也。注四古王也因古。儒家子思、孟轲、孙钦等。墨家魏莫迪、胡非、尹益等。注五情操曰归耕者曾子之所作也。曾子是孔子10余。年陈觉倦然念二青年衰，养之不备，于是原秦古之曰往。而不反者年也，不可得而在世者亲也。须悉归耕来日，安所耕立山盘乎？轻盈山往。盈阴盈。注六共阴功。亦曰君子终日干干，细涕若利。涕惧也。利病也。整也。注七女免也阴女六反。注八老子曰上德无为。注九老子曰不出户而知天下。系曰天长地久岁不流，四合之亲之怀忧。一愿得远度矣。自于上下无常穷六曲。二超于腾跃绝世俗，飘摇神局成所欲。PG 1582。天不可接先夫兮，舟悄悄令不飞。三松桥高至孰能离？节今远有始心兮。四回至妾来从玄期。五或我所求夫何思？注一系系也。老子曰天长地久。左氏传曰四合。知亲人寿几何也？注二六曲为四方上下也。注三阶生也。论语曰夫子之不可及，由天之不可接。
而生，先夫先人也。师被封曰尧州盐人而不遇也。其师曰范比尧州亦犯其流。忧心悄悄运于偶小，进言思之不能奋飞。郑玄注云舟载渡物者也，今不用而与昔物泛泛然聚流水中，遇人人不用而与偶小并列。悄悄忧亡也。臣不欲于君，犹不忍愤意而飞去。令息也。恒亦不欲其时，而为患者所缠，故引以自愈也。祝四松，赤松子也。乔王子乔也。列先传曰赤松子。神农时与师，浮水域教神农，能入火自烧。至昆仑山上长，指西王母十世，随风上下。王子乔周灵王太子晋也。好吹笙，作凤鸣，游一落弦。道士扶丘公阶上松高山30余年。后来于山上见还良曰：告我家7月7日带我沟氏山头。果成，白骨住山巅，望之不得道，举手谢10人，数日去。自灵曰：至巨也。未得先高巨也。离父也。西离也。祝武妾去也，因丘列反。妻或作谋，妻亦谋也。因姬自从其。永和初为和贤乡。一时国王骄奢，不遵典宪，又多豪，又共位不轨。恒下车至威严，整法度，因之奸党民信1 PG 1583。时收秦，上下肃然，称魏正礼。世事3年，尚书起骸骨征败。尚书年62，永和4年卒。注意和贤王明正者，州官训诂，崔苑以为不能有益于诸儒也。又欲记孔子义，说彖向残缺者，竟不能救。所着诗、赋、名、七言、临县、应贤、七辩、寻告、玄图，凡32篇。注意恒即作玄图，盖玄与玄通。永初中业者仆射刘桢、校书郎刘陶图等著作东关传集。汉纪因定汉家礼仪，上言请恒参论其事，会并足而恒长叹。习狱中成之。即位世中，上书请的专事东关，收简遗文，立补缀。宜又调上司马迁，班固所序与典籍不合者10余事。2又以为王莽本传但印载篡世而已，至于编年月，记灾祥一位。元后本纪。又更始居位，人无异望。光武初为其将，然后即真。以更始之号见于光武之初。书数上竟不听。及后之著述，多不详典，时人追恨之。注意恒表曰：臣养干使职，赶剿官守，窃贪成训，自妄玩。余愿得专于东关，必立于济济，节思于补缺，必有汉修炼。彼久长于天地，并光明于日月，照世万祀，永永不朽也。注二恒及其略曰：亦称密系是王天下，密系是梅神农。是作神农氏梅，皇帝尧舜氏作。始迁独宰武帝，不记3。黄金一并录。又一事曰帝系，皇帝产青阳昌邑。周 PG 1584。书曰：乃命少哭清。清即清阳也，今宜时定之。论曰：崔苑之称平子约束穷天地，制作谋造化。思至可得而言于。推其为范两仪，天地无所运其灵。2运秦机，物有生不能参其志。3故星号志，星号之星号司引渊为人之上数。既曰得成而上，一成而下。4量思也，岂夫一而已哉？何得之损乎？5注一愿传平子碑文也。注2义系辞曰：范为天地之化。王弼注云：拟范天地而周备其理也，未作浑天仪也。注3机物未作后地动仪等。
注四礼记文也。注无损减也，言亦不减于的义也。赞曰：三才理通，人灵多弊，一进推行算，远抽身智。不有权律，孰能朝夕？二注一三才，天地人。言人虽与天地通谓三才，而性灵多弊，罕能知天道也。注二玄由深也。西殷志 PG 1585，后汉书卷60上。马融列传第50上。马融字季常，扶风茂陵人也，亦将作大将颜之子。二为人，美辞茂，有俊才。初，京兆治巡以儒术教授，隐于南山，不应征聘，民众官。昔三荣从其游学，博通经籍，寻其容才，以女妻之。注一荣即云：茂陵城欢礼人也。注二言：元兄于之子。注三三辅决录注曰：荀字季直，好学善属文，隐于南山。知音永初2年，大将军邓至闻荣民，赵魏舍人，非其好也，遂不因命客于凉州武都、汉阳界中。会羌虏弃起，边邦扰乱。米谷永贵自关以西，道尽相望。一荣既饥困，乃悔而叹息，谓其友人曰：古人有言，左手据天下之徒，右手稳其侯，渔夫不畏。二所以然者，生贵于天下也。今以取俗咫尺之修，灭无资之躯，殆非老庄所谓也。故往应制诏。注一左传曰：孰向云道尽相望。杜注云饿死未尽。PG 1586也。应尽。注二庄子曰：言不以民害其生者。4年，拜为校书郎中，一役东关典校秘书。是时邓太后临朝，至兄弟辅政，而俗儒士士以为文德可兴，武功一废，遂请搜受之礼。习战臣之法，故华雷从横，成此无备。荣乃感激，以为文武之道，圣贤不坠，武才之用，无或可废。2元初2年，上广成宋以奉谏。其词曰：三注一谢承新号书，新号即续汉书，并云为校书郎，又拜郎中也。注二五才，金木水火土也。左传曰：宋子罕曰：天生五才，人并用之，废一不可，谁能去兵也？注三广成，愿在今汝州梁县西。臣闻孔子曰：奢则不逊，俭则固。奢俭之中，以礼位戒。一是以蟋蟀、山书之人，并赐国君，封以太康池区之节。二夫乐而不荒，忧而不困。三先王所以平和府藏，以养精神。置之无疆。四故嘎及民求，载于鱼魔。即日车公，续于周师。五圣主贤君，以增圣美，企图为奢淫而已哉。福建元年以来，遭执厄运，六陛下窃据灾异，公自菲薄，荒弃禁苑，废池乐玄。秦忧前思，10有余年，已过礼数。众以皇太后体堂姚清九族笃。慕之得陛下屡有余铮铮之效，外舍诸家，没有忧疾，圣恩普劳，前史交错，稀有旷绝。时时宁息，又无以自娱乐，待非所。以逢迎太和，必助万福也。臣愚以为虽上颇有蝗虫，今年5月以来，雨露时数，祥应将至。方涉东节，农事闲细，宜信广成。览元习，观素脉，星号券，星号收藏，应讲武校列，使辽数百姓。附 PG 1587。因羽毛之美，闻钟鼓之音，欢喜喜乐，鼓舞江畔，期以迎和气。朝至休庆，小臣蝼蚁不生区区。直在书籍，仅依旧文种树。所受之意，作颂一篇，并封上。浅陋鄙薄，不足观省。注一介由县也。注二师国风序曰：蟋蟀，自晋西宫也。简部中礼。其诗曰：吾以太康，直思其居。
毛长注云：以甚也。正间云：君虽当自乐，亦无甚太乐，欲其用礼以为节也。又续曰：山有书，四境昭公也。有才不能用。其诗曰：子有车马，扶持扶驱。晚其死以驮人事于延熙公。以太康一介，昭公以不能持驱备击，言文武之道须折中也。书殷欧著三左传曰：吾季札聘于鲁，鲁谓之歌颂。季札曰：乐而不荒，谓之歌谓。曰：忧而不困。著四韩诗外传曰：人有五藏六腑。何谓五藏？精藏于肾，神藏于心，魂藏于肝，魄藏于肺，志藏于脾，此之谓五藏也。何谓六腑？侯焉者良肠之腑也，胃者五谷之腑也，大肠者转输之腑也，小肠者受成之腑也，胆者积精之腑也，膀胱者凑益之腑也。诗曰：天生正明，有物有则。注五嘎，鱼也因骨八反，形如福寿，背上有27克。以木长齿立之，所以止乐。即注也，象筒中有锥柄连底，摇之，所以作乐。见三里图，求玉磬也。余摩顺典也。诗小雅曰：吉日为物，既薄既倒，田车既好，四母孔父。又曰：我车既公，我马既同。PG 1588。注6元年为安帝即位年也。运为地震、大水、雨雹之类。注七孟子对其宣王曰：今王星号跛，星号古月，于此百姓闻王。钟鼓之声，举欣欣然有喜色而相告曰：吴王庶几无疾病于，何以能鼓乐也？今王田猎于此，百姓见羽毛之美，欣欣有喜，色而相告曰：吴王庶几无疾病于，何以能田猎也？此无陀，与人同乐也。臣闻袭命失于肩高，演博于灵台，或人加而称焉。一比故，魏士夫雷霆之谓天长，金阁之作昏冥也。二字黄言之前传道，往记孙武以来，略可略闻。且区区之风交，犹阔70里之右。盛春秋之苗。三师咏星号，又星号、星号谱、星号草，乐奏邹鱼。四是以大旱之初基也，宅兹天意，总风雨之会，交阴阳之和。五魁绝灵佑，盈于南郊。六图观其中场区域，灰胎旷荡，凶物往，辽或遇。央七骋望千里，天与地莽。于是周屈环独，右满三图，左盖松。月八面具横阴，击背王屋，进以波乍，引以银落。九金山石林，因起乎其中，巍巍，锵锵，龙穹盘回于为错摧。时神泉侧出，丹水啮池，怪石浮磬，要昆于其皮。11其土毛则雀木见草，方如干图。12子期，云租昌本申蒲。13知而景环穰河玉渠。14贵忍浮葵阁秦居于。15其植物则悬铃苞竹，凡林必经，真林家树，见木丛生。16春吴瓜柏桂柳枫杨。17风同对位，迎呛森爽。18细习春风，寒金兔茸，铺于布，维护灰营，恶可单行。19注意间以藏剑，高以藏弓。间因既言反，高因高，礼记孔。子曰：武王克殷，导宰干戈，包以兽皮，名之曰剑高。正注云剑独未见，因其简反，未藏避之也。此马正意义。思 PG 1589。马法曰：古者五军03年不兴，则凯勒凯歌，演柏林台达人之劳，告不兴也。演修也，我谓师节也。灵台，望气之台
也。注二左传正子太叔曰：为刑罚微狱，以类天之正要杀戮。杜注曰：雷霆正要，天之威也。圣人作刑狱以象类之。又宋子罕曰：兵之射久矣，所以威不轨而招闻的也。圣人以心乱，人以废心存亡，昏冥之术，皆兵之有也。注三封，周文王所兜。孟子曰：文王之右方70里。尔雅曰：春猎未搜，夏曰苗，秋曰显，冬曰寿。注四韩氏曰：冬有辛号，又辛号、辛号朴、辛号草，驾言行寿。毛诗曰：彼着者家，一发58，余皆乎邹鱼。毛常注云：邹鱼，异兽也，白虎黑蚊，不食生物。有志信之德，则应之。周李大思乐，王大赦则奏邹鱼。注五周礼曰：风雨之所会也，阴阳之所合也，乃见亡国。焉天意为洛阳也。注六魁度也。师大雅曰：王在灵右，言作广成愿矣。比之。注七阴邈，阳阴乌郎反，并广大茂。注八屈阴七余反。上林赋曰：江河未屈。郭璞注曰：因山谷遮禽兽曰屈。王雅曰：满是也。因马板反。孙图山民在陆浑。县西南。注九衡阴，衡山之北。山海经曰：至山，离水出焉。东曰衡山，多清星号，卧星号星号星号。地理志云：至县衡山，离水所出，在今邓州项城县北。王屋山在今王屋县北。周礼曰：豫州，其尽波乍其川营洛。水经注云：乍水出。黄山在今随州枣阳县东北。又云：波水出歇马岭及应。PG 1590。少所谓孤山波水所出者，在今汝州鲁山西北。引水在荥阳县东，是也。注石金山，金门山也。水经注云：在渑池县南。石林大石山也，一名万安山，在河南郡境，星号薄，星号星号不星号云洛阳县南。大石山中有杂树木，有祠名大石祠，山高200丈也。因阴鱼，仅反为阴武来反，阴卒回反，与阴鱼为阴鱼鬼反，并高。郡往。注11。尔雅曰：星号丸，星号星号鬼，星号泉血出。血出，侧出也。丹水聂水在今邓州。怪石怪异好食似玉者，福庆若似水。中石可以为庆也。耀坤光也。注12。毛草也。左传云：楚玉引吴语曰：识土之毛，谁非？君臣却相传鹰角。雀目未详。庄子曰：麋鹿食剑。亦曰：草畴曰剑。如菜也。尔雅曰：土苦菜也。诗曰：景图如夷，夷亦甘也。注13。子婴子，其婴其。尔雅曰：其悦耳。郭璞注曰：及子其也，是绝可食。云香草也。说文云：四木素，租因资都反。王雅曰：即租也。其根似毛根，可食。昌本昌蒲根也。生蒲为蒲白生深水之中。注14。知而草也。礼记曰：知而邻举，而婴儿锦菜花子叶可食而华。还阴护官反。礼记曰：锦还焚鱼。正注云：具锦类也。饶河苗似姜，根色红紫似芙蓉。可食。玉渠及玉葵也，一名敦吃，大叶根可食也。注15。尔雅曰：苏贵人。方言曰：苏一人也。尔雅曰：卯浮葵。叶团似唇，生水中，今俗名水葵。尔雅曰：革山微。革与革古字通。居因子履反，及八居一名芭蕉。鱼宣鱼。
也一名由生于水中星号，以星号4星号。PG 1591注16玄游幽也，包从生也。而雅曰大腹曰灵，绝高曰金，凡异必也。见目长目也。注17病目明也。贵阴举阳，骂运阴以征反。注18病灵目冒也。日阴图对反，寅阴盈，损阴所经反，爽骂运阴生。注19铺阴夫，为阴以魁反。郭璞注而雅云草木花初出，谓兹与为通，其自从为本作从人者物也。户阴户，会阴胡瓦反，自从归并花叶茂。本或作星号辉，星号星号星号。说文云辉黄花也。广雅曰好色也。荧光也。恶和也阴乌。至于阳月阴特亥作百草碧落，临横界田坟来作木。亦然后举天网，遁八鸿，纠炼九叟之动物，环陀四野之飞征。尔纠之乎兹幼之中，山敦云移，偶鸣啾啾，彼哀造欢，子也听。悚离珠目眩，立手策乱，臣子仇昏。三余时营为恢阔充斥，川谷伏居罗峦，弥伦坑泽体劳灵山。四校对岸部前后有屯甲乙相伍，戊己未间。五注意而雅曰十月未阳。孙言注曰纯阴用事显，余无阳，故以名云。左传曰为正月之朔，特未作。杜注云特阴气也。亥作言阴气肃杀，害于百草也。周礼曰临衡长巡陵，陆之禁令。又曰牧师长墓地，凡田氏赞坟来，除草也。作阴是雅反，邪着木也。周礼作事长公草木及林路。注二纠句也，因子有反。周礼直方是长九叟，扬州巨区。荆州云梦，豫州莆田，青州梦珠，兖州大野，雍州咸蒲，幽州。PG 1592西阳冀州阳虞，并州昭于齐。郑玄注云则无水曰叟，动物为禽兽也。环阴狐全反，右狐串反。说文曰环落也。国语曰环于山有罕。贾逵注云环海也。驼囊也。阴托四也，四方之也。飞征飞走也。注三纠句也。敦阴屯一积句也。彼哀受奋训冒也。彼阴仆没反，哀阴四。韩诗曰 pp44 或偶或有。炫乱也，骂运阴玄。立守皇帝时善算者也。臣子陈平善于筹策也。昏乱也。言禽兽多不可算计。注四伏阴伏至王也。居兔也。鸾至王也，阴历官。反并见而雅。坑阴苦耕反。仓颉篇曰坑或也。体劳由牢笼也。孙亲子曰体劳天下而治之，若治子孙也。诸本有作劳山者非也。注五州李司马直曰前后有屯，甲乙未相次也。五无长也。戊己居中位中间也。成于南以及月之阳朔，登于疏漏之经路，六宿显之玄龙，见雄鸿之经下，皆名渊之修同。一亿长庚之飞烧，载日月之泰。常七招摇与玄义助王始于天狼。二羽毛分其标右，阳金亨而托玉香。三屯田车于平原波。同涂于高冈，沾快灿其如林，错五色以吃光。四清分哀扫也。场是六师搜喜良。五司徒勒卒，司马平行，车公马童教达皆通。六伐旧谷，壮华中，列徒纵，复真从。七挥化或意，别物分奔，骚扰玉皇，
往来交喘，分分回回，南北东西。八风行云转，凶散影轰，黄尘薄翁，暗若雾昏。九日月位，知龙光，列宿谓之义妹，票角客财，尽永成器。十狗马角逐 ，PG 1593。阴瞻尽至，萧骑旁左，轻车横立，香雨路梁，玉皇于中原。卷昏槁葱特间，斗丸低，挥界仙，散毛足，故与偶。11然后飞，缠电机，流石雨坠，各执所执，不齐俱意，窜浮扔轮，发作无疲。12对书狂急，头陷卢碎，收不得穿，情不得撇。13或疑游，魏书颠背顿至，软软弹弹，冲渠赛碎，哈滑步，不可胜计。14注意阳朔，十月朔也。疏漏未雕漏也。周迁于复杂记曰：玉露众星号叫星号星号露星号也。金露玉露行至汝一。6加6马也。去汉制曰天子五路加6马。素显马名。左传云唐成公有2素显马。周礼曰马。高8尺曰龙。礼记曰孟冬乘玄鹿驾铁犁。今此意，顺东气而成玄也。郭璞注而雅云，红霜出色先胜者为雄。左传云五师体以惊吓。杜预注云惊吓大惊也。皆举也因渠列反。礼记曰前有尘埃，则载名渊。渊赤也因缘。名则风动，故化之于惊奇以后哀尘也。红者其之干也因直将反。注二长庚及太白星。稍因所交反，即惊奇所垂之羽毛也。太长天子所见大奇也，化之日月。周礼云日月未长。招摇玄翼天狼并星名也。王始妖星蛇形有尾目，星号赤。星号一星号化于惊奇也。注三标右羽毛飞扬王也。标因必有反，又因阳就反。蔡庸独断曰今亨者，马冠也高广各4寸，在马前。亨因无犯反，亦因子宫反。香马代以喻视之，因香。注4师小雅曰我车既好。又曰射夫既同。言图西其同也。快一瞻也。因骨会反。左传曰快动而骨。灿因所经反，与森自同。PG 1594。注五野场未除其草来，令得驱驰也。左传曰天子六军。喜良马之善者。注六周礼曰司徒若将有军旅，会同田邑之界，则受法于司马，以作其息。又曰司马受田，以精卫左右合之门。前后有屯百步，有司循其前后。正注云正骑士之行列。师小雅曰我车既弓，我马既同。毛长注曰弓坚也。同其也。戎士其力，上强也。田猎其足，上急也。注七旧鼓，大鼓也因弓刀反。周礼鼓长巡有4尺。注八画因呼或反，并兵士帽。注九散因苦盖反，红因火红反，并生也。翁因乌董反。注十票角永节。票因匹妙反。注11卷系也与卷通因弓全反。昏槁野马也。尔雅曰昏槁迸善生也。昏因鲲聪犹壮也。杨雄方言曰吴楚之贤，或谓毛未聪。因楚将反，韩师其风曰并驱。从两间息。薛军传曰寿3岁曰坚。斗景也魏中齐。景也。斗因斗。丸低也阳也。陈贤案自书作还因护。官反与丸通。故诸家并古库反。按字书故从手。即古文矫字谓矫扰也。注12蝉毛也因服言反。
周礼曰：王公以受设甲革。贞直者，正注云：直，正也。正因征，仍因人正反。生类曰仍催也，言为伦所催也。无之无也，因物。谓之者车也。提车轴头也，因为为车轴而杀之。注13对一书也，因丁外反。卢伯也，因卢。川走也，因丑练反。贴是也，骂运因痞力反。书因书 PG 1595。注14宜游不行也。楚辞曰：君不行兮宜游。魏书谓死，软因而言反。说文曰动也。韩因四邻反，亦动冒也。若夫至受虫，巨牙前口，大胸少后，运寻欧迂，复于一。祖莫感阴郁。一乃使正熟，尽父之徒。回顾窥刺，裸成坦席。二茂这。察己指，穷郡谷抵幽界，暴赤虎，博狂肆，欲雄驱风使。三过清超敲汉，搜书楼岭，范立松峦，林乔松，吕修蛮，卓寻之，渺标端，尾苍垒，济玄州，木产镜，玉蜀丹。四韩往合部。曾义同曲，类型并驱，新部隶属，曹武相保，各有分局。五曾波飞流，暹罗落木，游之偶经，沉浮备作，灰然云起。札耳薄落。六注意尔雅曰：伯如马，巨牙食虎豹。前黑也。周礼。考公记曰：大凶，要后，有力而不能走。郑玄注曰：要。读曰少，少小也，因稍。运寻并行冒也。运因于焚反。孟子曰：有溪逐虎，虎负于莫之感应。因破也，欲汉也。注二郑熟，郑庄公弟太熟断也。师郑封曰太熟于田。乘马战袭豹虎，陷于宫所。孟子曰：晋人有逢父者，善伯虎，禳必下车，悉皆悦之。回礼也。孤独也。未挺，身刺兽，会欲刺也，因苦归反。尔雅曰：坦席肉弹也。孟子曰：坦席裸成于我侧。说文曰：成，星号坦星号，星号裸星号也。其字从一。注三尔雅曰：山桑也。因亦然反。察卓也，因是雅反。介谓山涧也。PG 1596。仓颉篇曰：赤大也。必狂也，因极亦反。说文曰：四也，牛而青色。去阴节，古字通。风大也。是至也，虚其反。注四超清节也，因出稍反。敲因秋朝反。说文曰：敲，行清茂。搜书由搜索也。搜因所由反。字陵曰：楼山巅也，因立于反。尔雅曰：山大而高曰松，山小而高锐曰峦。蛮因莫寒反。卓跳也，因教反。群因循，未尝之也。渺因王小反，标因必摇反，并木末也。累因以道反。尔雅曰：累昂鼻而长尾。郭璞注曰：似显猴而大，黄黑色尾。长数尺，莫有两齐，羽则自悬于树，以尾塞鼻。零南康。人乎之因于见平人乎之因相赠宜之宜也，又因于就反，皆土俗轻重不同耳。己因居以反。说文曰：偏引一，足也。木产为巢妻之类也。玉蜀为穴居之属也。注无罕义王也。相如上林赋曰：载云罕。去汉志曰：将军有部，部下有曲。曾于王也，因曾亦角射也。分因符问反。注六曾亦时也。波与盘同，因补合反，又补左反。说文曰：以时者一角也。落木张罗茂也。木与木通，灰飞也，
阴灰。札因素洽，反。王雅曰：札鱼也。言鸟中角如薄之络，而乃观高道，改成回原，素辉方，辅冯夷，策巨芒超。荒乎出重阳，立云汉，横天皇。一岛鬼区，进神场，赵灵宝。赵芳香，屈立义，走玉祥。二烧王两，浮游光，加天狗增坟。阳。三然后缓节殊荣，裴回安部，降级波玉，川横泽于始于。成谷。四资妃，肃杀，田开，谷谷，武徽钟馗，阳关府堪中。PG 1597。兵国直户，侧前陵，种介旅。右逆列湍赖，奔薄焚挠，轮面。韩渊，左窃夔龙，右提焦驼，春献王尾，下见鳖原。七余世流，揽妹照，单变吉态，上下就近，山谷萧条，原野潦巧，上无飞鸟，下无走兽，渔人执经，猎者所惧，车壁田坝，旋入境右。八七歌乎昭明之官，修习乎高光之谢，以临乎鸿池。九阵以摇，还唇以金蹄，树以蒲柳，背以绿纱，王养夯莽，错舔盘尾。天地洪动，故无端崖，大明生东，月朔西皮。时乃命胡卓屈，水谷逐网吃，灭短湖，策金泥。11然后方于黄，连琼州。张云凡，施泥绸，米思风，林训流，发赵歌，纵水鸥，迎鱼出。施蔡福，香林下，汉女游。12水禽鸿鹄，鸳鸯，鸥衣，苍瓜。卢、翼、陆、燕、辟梯，乃安思寝，集合其牙。13房、序、谦、边、燕、李、长、沙、乐我纯的腾涌相随，虽灵爪之百鸟。孟津之月余，方思灭矣。14然有咏歌于凌霄，载沉于方侧起，不哀哉。15注一原野，因名小反，田猎既罢，故改成回原也。左传曰改成原而北之，肃上也，徽大也，冯夷河伯也，巨芒东方之神也，恍惚悠远也，重阳天也，云汉天河也，天皇星也，祝二灵宝神巫也。楚辞九歌曰：司灵宝西咸夸。周礼。芳香市长直歌杨隼，率百吏以驱役。洪范五行传曰：玉。舍人，生于南越，谓之短胡。师崇于书曰：一名射井如。孙族今俗谓之水弩也。注三烧因所交反。郑玄注周礼曰：烧楚也。我语曰：木石之怪曰魁王两。游光神也，兄弟八人。天狗星民也。春秋元命包曰：天狗主守财。曾系也，因袭列反。汾阳土之怪，其形似羊。见家语 PG 1598。注四波玉，池玉也。前书因译曰：玉在池中作事，可用栖鸟入则捕之。又曰：折竹以绳绵连，禁欲使人不得往来也。周礼川衡长川则之禁令，则于长国则之政令也。左传曰：鲁隐公始于鱼塘，始义臣也。我语曰：鲁宣公下滥于四川，里隔断其而之，曰古者。大寒将水于于是登川秦而长之于庙，行诸国助宣器也。今于方运又行，贪无益也。公曰：无之过也。因语注五因也，注六资妃及次妃也。吕氏春秋曰：今人次妃，涉江中流，两交绕其船。次妃拔复江，次交杀之。鲁连子曰：古善。渔者速杀渠子，使于山侧，虽食速杀子，不得鱼焉。速杀非岸鱼，鱼道也，彼山者非鱼之所生也。晏子春秋曰：公孙节田。
开强，古野子是景公以勇，晏子劝景公馈之二桃，曰季公。而食之。公孙捷亲号曰：桀心好持损而在伯如虎，若桀之功，可以食桃。田开强曰：吾仗兵而遇三军者在，可以食桃。古野子曰：吾常济河，原险左参以入砥柱之流，无逆而百步，顺流9里，得源头，鹤跃而出，可以食桃矣。二子皆反，其桃弃领而死。古野子曰：二子死之，吾独生不忍。亦弃领而死。古语也通，挥亦挥也。广雅曰中，回追也。官府府名也。贪楚也。种由寻也。介为灵虫之属也。履犀也。助妻奔阴仆更反。脑奴教反，并入水亡也。轮灭为梅鱼，水中也。婆阴尾，善属也。大者谓王尾，小者谓属尾。礼记季春之月，天子使乘舟见尾于寝庙。季夏之月，令于师取源也。PG 1599。祝巴浏览为周流观览也。周礼曰：执于今以属禽。正祝曰：执由数也。田上数其，令或者皆治其禽也。又曰：车必现禽以响。月祝曰：车必，车直也。辽阴历就反，巧阴期就反。亦萧条亡也。祝九红，大也。祝时纯，圆也。阴之隐反，胡亦流也。往阴胡广反，养阴。养항阴胡狼反，莽阴莽并水亡也。错舔交结也。舔阴之人反，尾阴于为反。红动相连也。红阴胡共反，朔生也。礼记曰：大明生于东，月生于西。正注曰：大明日也。言池水广大，日月出于其中也。注11周礼，胡卓氏长除水谷。卓阴丁角反，谷阴公户反，往谓王良也。师龙星号也。星号星号属星号，短胡及玉也。策阴期亦反。说文曰：次也。周礼，人长以食策于归肾。正西注云：策，谓以杖刺泥中博取之。注12方由病也。余黄无之传名也。见左传，穷小周也。因渠公反。淮南子曰：越穷，孰挺不能无水而服。凡阴凡愁障也，因直有反。思疾风也，因处夷也。武帝秋风。词曰：萧鼓鸣西发赵歌。刘向列女传曰：今更之女中。刘奏何姬之歌。韩诗外传曰：护八鼓琴，吟于初听。淮南子曰：上有从师，下有伏归。论语曰：臧文仲居蔡。注云：归出蔡地，故以为名也。襄陵顺妃溺于湘水，谓湘夫人也。见楚辞。汉女，汉水之神星号女星号。诗云：汉有游女。PG 1600。注13鸳鸯，皮鸟也。欧白鸥也。一腐鼠也。尔雅曰：苍泥瓜，今谓之瓜露也。瓜阴阔，芦轴也。阳服翼。物质云：能湄于深水，取鱼而食之，不生卵而孕雏于池则咸。继胎儿幼兔生，多者生8、9，少生5、6，相连而出，若丝絮焉。水鸟而巢高树之上，翼白翼也。鹿白鹿也。辟阴不立反。踢阴踢。杨雄方言曰：星号白，星号也。星号浮也，甚小，好美水中。高可以迎刀剑。请素也。诗曰：乃安思寝。牙水滨也。注14续阴续，四防而若陵。千阴徐陵反，口在汉下，大者长7、8尺，边阴背连反，防之类也。
眼鹰眼，金眼额白于星号里。星号星号也星号，长阴长，失虫于书曰金黄甲羽也。沙鹰沙，或作沙。郭义公广志曰：吹沙于大如指，沙中性。师大。雅曰：王在灵沼，鱼任于月。郑玄注云：灵沼之水，鱼盈，满其中也。皆以跳跃。又曰：百鸟赫赫，赫肥则也，赫阴学，言病的其所也。尚书中后曰：武王度梦经，白鱼跃入鱼，王周中也。注15灵乐观也。师国风序曰：谓之贤者，是于灵官。礼记曰：文武之道，不在方策。又曰：百名以上，书之于策不满百名，书之于方。正注云：方板也。于是宗庙既享，庖厨既充，车途既简，器械既工。亦然后，百声班琴，迂次靠弓，偶狮蝶舞，国啸千众，山雷长满，房阻无空。29正按对，善夫巡行，轻劳车凑，凡至其疆，鼓害举，绝钟鸣祭商。三若乃扬阿衰非之尽至，产华语之南音。4所以动荡胸臆，发明耳目，书乐韵处，害动底符，五黄黄锵锵，奏于农交大陆之曲，与百姓乐之。六是以明德要乎中下，威灵唱乎四荒，东临伏巨海而入响，西履越威岭而来往，南角阴九。PG 1601。一而至贡，朔敌属相薛而来同。七盖安不忘为，志不忘乱道。在乎兹，思故帝王之所以要神武而折瑕冲者也。9注意礼记曰：天子岁三田，一位干豆，二位宾客，三位充军之袍。注梁广雅曰：百开也。字书百一百字也，应补埋反。班固西都赋曰：至户百声，班不也。迂与玉同。左传曰：加指则御赐，靠老也。山雷化为山文。礼记曰：山雷，夏后氏之尊也。又曰：周以防祖。郑玄注云：防卫足下夫也，有似于唐防矣。注三周礼九正，中士辩五旗之名，三九之物。善夫，上士长王之时饮善修。说文曰：劳之子酒也。罢雅曰：或繁或至，将行也，记进也。流俗本绝自作，绝记自作记，皆物也。注四淮南子曰：歌采苓，发扬阿。礼记曰：产邪慢，一之音作而人康乐。何冠子曰：南方万物华语焉，故以调语也。注五月散也。韵处由积聚也。处语序通，动音动，礼服，由制服也。吕氏春秋曰：昔因康氏之始，因多制服战机，故作为无以宣导之。此言作乐，亦以疏散制服之象。注六黄黄锵锵，钟鼓之声也。黄音逛，锵音侧更反。孟子谓其星号宣星号王曰：今王与百姓同其乐，则亡矣。农交田也。也。注七入享未来注记也。孔安国注尚书曰：西吕，西戎远，国也。威岭，西域山也。西河就是曰：岭上多威，因以名焉。角，塞之道也。九因为九重一语而通中国也。尚书大传 PG 1602。曰：周成王时，月上示众九一而共百至。朔敌北狄也。周礼，相须长蛮，夷戎翟之国，使传王之言而欲说焉，以和亲之。正注云：通夷狄之言者曰相须，其有才智者也。此类之，本名东方曰季，南方曰相，西方曰狄狄，北方曰夷。此官正谓相者，周时有南越崇义来贡献，是以明通言语之官谓相须。须因许
注八晏子春秋曰：晋平公欲攻齐，使范昭观焉。景公商之。范昭曰：愿请君之酌。景公曰：诺。范昭以饮。晏子命撤尊更之。范昭归，以报晋平公曰：其未可伐也无。欲免其君而晏子知之。仲尼闻之曰：岂于尊祖之贤而者？冲千里之外，方今大汉收功于道德之灵，致祸于仁义之渊。忽搜受之礼，却盘于之殿。一暗昧不因日月之光，龙昏不闻雷霆之震，于今12年。未日久矣。一方将勘晋台之秘藏，发天府之官常，由直要之故。夜律典刑之旧章。二采清源，加祁阳，登俊杰，命贤良举。焉至拔幽荒。三察营齿之华玉，故介特之十公，聘犬母之偶。雅宗重渊之乾隆。四乃除金山叟，立司合则，木袭鼎祖耳。听康渠淫妇说于须弥，求伊隐于庖厨，所交隔于余言，听明。七于大车。五必之昌言而弘毅，义乐三家，驰骋五帝，西览修。降总瓜偶瑞。6岁七凤凰于高吴，宿麒麟于西原，纳交角之。真羽受王母之白环。七永逍遥乎宇内，与二仪乎吴江，二造。化于后土，参神师于好干，超特达而无仇，患维维而无缘。八封千亿之子孙，历万载而永延。九里乐季阙，北原反沛。质子新城，北伊阙，反洛金。10 PG 1603。注一盘，乐也。与与同。注两周礼八法，四曰官常，以听官礼。天福长祖庙之首藏，与其禁令，察偶立之礼。左传云：晋赵盾魏国，正由直要。杜预注曰：由用也。直要弃劝也。堪因苦寒反。注三清源，得在河东闻喜县北。左传曰：晋搜于清源。作五军。右主交举曰：周吴有孟津之事，诚有祁阳之搜。李继月令孟夏，命太尉暂节郡，遂贤良。左传楚平王。节监特举焉制。杜预注云：焉制有才德而位者也。注四华玉，须臾也。介特谓孤介特立也。犬母谓隐于龙母之中也。司马相如上林赋曰：言偶雅。因义云：谓大雅。小雅之人也。乾隆欲贤人隐也。注无喜，是也因所解反。鼎祖谓伊尹复鼎以干汤也。末子曰：汤举伊尹于庖厨之中。康渠谓宁妻也。说愿曰：宁妻犯牛于康渠，及车服而歌硕属。复说待须米行人著于复言之也。高宗孟得之。孟子曰：交，革举于于言也。注六必实也。昌当也。弘大也。前书杨雄曰：弘言崇义，义过也。损家三皇也。注七韩诗外传曰：皇帝时奉皇指地东原，及地梧桐10。地竹10。尚书中侯曰：皇帝时麒麟在原。帝王祭曰：尧。石桥矫饰来贡美语。西王母穆顺之德来献白环也。注八论语孔子曰：尧之为君，患乎其有文章，为乎其有成功。注九师大雅曰：天喜百禄，子孙千亿也。注十阙直也，因苦血反。新城县属河南郡今伊阙县。PG 1604。宋奏武邓氏至于东关10年不得调。因兄子丧自何归。宜太后闻之怒，为荣修薄诏除，御史周郡，遂令禁物之。二注意荣即云：时兄抗子在荣舍物故，荣因事自何而归。注二荣即云：时左将奏荣兴号到，兴号遭兴号兄子丧，自何而归。李属当免官。
制曰：荣典校秘书不推忠敬节而修薄诏除。希望御史周俊免官勿罪。禁锢6年矣。太后崩，安帝亲政，召还郎署，复在讲部。初为和贤王陵长史，时车驾东巡代宗，义荣上东巡宋，帝其其文诏拜郎中。及北乡侯即位，荣一并去魏郡公曹。注意延光3年，杨嘉2年，诏举敦仆，城门校尉曾其举荣征议公车队，策拜议郎。一大将军梁商表尉从事中郎，转武都太守。时西羌反叛，征西将军马贤与护羌校尉胡仇争之，而积久不进。荣知其将败，上书起自所，曰：今杂种诸羌转相超道，宜及其。魏并即遣深入，破其之党，而马贤等处处留置。羌胡百里望，臣千里听声，今逃匿必回，露出其后，则必轻扣3府，为民大害。臣愿请贤所不可用关东兵5000，才加部队之号，尽力虑。立埋根行守，以先立事2、3旬之中，必克破之。臣少习学，亦不更武职，委臣此言，必受巫网之辜。习毛遂饲养未息，所吃终以一言，克定从要。算纯聚贤等专守一城，严攻于西。而羌出于东，且其将士必有高克溃叛之变，四朝廷不能用。右臣辛伯参必参西方之粟，必为边兵至于分野并。PG 1605，周氏也。武西戎北敌，待将起乎？一备2方，寻而陇西羌反。乌桓寇上郡，皆卒如戎言。注一序汉书曰：戎对策于北宫端门。注2埋根言不退。注3毛遂召平原君赵胜客也。居门下3年，时平原将与楚何从，以毛遂备20人数，其19人相与效之。比至楚，毛遂果案于楚定从，楚立发兵救赵。是见史记，思养见人也。注4左传曰：正使高克律师赐于和尚，久而不召，失溃而归，高克奔陈。注5参在身，魏晋分并州之地。损迁，桓帝时为南郡太守。先是荣有事5大将军梁继旨，季奉有司奏荣在郡贪浊，免官，昆喜朔方。自赐部书，得赦还。复拜一郎，重在东关著述，以并去官。荣才高博洽，卫士通儒，教养诸生，常有千数。卓郡卢植、北海郑玄，皆其徒也。善鼓琴，好吹笛，达生任性，不居儒者。知节，居与气服，多存耻事。常作高堂，师将杀帐，前受生徒。后列女乐弟子以次相传，先有入其室者。常欲训左氏春秋。即见贾逵，郑西注，乃曰：贾君精而不博，郑君博而不精。既精既博，无何加焉。但者3传一同说。注孝经、论语、诗、易、三礼、尚书、列女传、老子、淮南子、离骚、所着赋、宋、碑、累、书、记、表、奏、七言、情歌、对策、仪令，凡20。一篇。初，荣成于邓氏，不敢复为武一家，遂为梁冀草奏礼故。又作大将军西帝宋，以此颇为正直所修。年88，延熙9年。PG 1606，卒于家，一令薄葬。卒孙日低，献帝时位至太傅。注13府决录注，日低字翁熟。论曰：马融辞命邓氏，均寻陇汉之贤，将有益于居真乎？一继而修取士之节，习不资之躯，2中以奢乐自信，党复成绩。故知士能匡御者先矣。损夫事苦，则经权之情薄，深厚固安，存之虑深。
四登高不惧者，须米之人也。五坐不垂堂者，千金之子也。六原其大略归于所安而已矣。物我一观，亦更相效也。注一陇汉之贤位克于汉阳时，一屯挂出九曰盘桓立居。真注二庄子曰：取士不可与于道者，术于教也。注三是信也。匡正也。注四老子曰：人之亲死者，以其求生，生之后也是以亲死。注五前书音译曰：须相也，米随也，未相随受刑之人也。庄子曰：须米登高辛好也，辛好不惧以死生也。此谓金泉之情宝也。注六前书错曰：千金之子，坐不垂堂。此谓安存之律身也。P.G. 1607。后汉书卷60下，蔡邕列传第50下。蔡邕字伯阶，陈留与人也。16世祖勋二好黄老平地，时为梅令。王莽初，授以晏荣连律。三勋对应授仰天叹曰：吾测明汉室，死归其政。其曾子不受季孙之赐，况可是二姓？哉！4岁西将家属逃入深山，与鲍宣、卓茂等同不是新事。傅棱亦有清白行，是曰真定公。五注意语县故城在今汴州陈留县东南。注二谢成书曰：勋字君言。注三王莽改陇西郡曰晏荣郡，首曰连律。注四礼记曰：曾子有疾，童子曰：华而缓，大夫之责。余曾子曰：然，斯季孙之赐也，我谓之能易也。元起义，则曾元曰：幸而至于旦，请进一之。曾子曰：尔之爱，我也不如彼也。君子之爱人也以德，系人之爱人也以姑息。吾何求哉？吾得正而必焉，斯已矣。举服而易之，反习未安，而美言虽临死不失正道也。注五庸祖西悲云：西自熟叶，有周之纣。习蔡熟梅成。王命其子仲始建诸侯之位，以国士信，君其后也。君曾祖父勋，而第时以孝廉为长安台长。及君之身，曾修觉得顺帝时以思。空高帝迁新蔡长，年79卒。长子棱，字伯直，楚俗孤党。P.G. 1608。不协于时，垂议华法，人绝不生，年53卒。是法曰：清白守节曰真，纯行不差约定。雍信笃孝，母常治病3年。雍自非寒暑节变，未尝解经带。不请妹者7旬。母卒，卢于一侧，动静以礼。有兔寻扰其事谤。幼木生连理，远近其之，多往观焉。与叔父从弟同居，3世部。分财乡党高其义。少博学，师事太傅胡广。好辞章、术数、天文、妙操音律。桓帝时，中常侍徐晃、左冠等武侯善字，文庸善古琴，遂白天子敕陈留太守督促发遣。庸不得已，行道掩师，称己而归。闲居万古，不交当世。感东方星号朔星号克南极杨雄班固。崔婴之徒设以自通，亦即斟酌偶言，伪其事而矫其非，二作。是回以借力云耳。注意杨雄作解朝，班固作答兵系，崔婴作答旨。注二伪义是也。有物是公子毁于华颠胡老曰：一盖闻圣人之大宝曰位，故以人守位，以才聚人。二然则有位思贵，有才思富，行义达。道是之思也。故一至有富鼎之炫，仲尼设执鞭之言，三宁子有轻商之歌，百里有换牛之事。四夫如是，则圣哲之通去古人之明志也。夫子生青木之事，秉纯和之灵，谈思典籍，温读
六经安平乐见，与世无垠，审经众渊，抗至高明，包括无外。纵息无形，其已久矣。曾不能拔萃出偶，扬方飞文，五登天庭。续夷伦，扫六合之惠特，清宇宙之哀沉，连光芒于白日，属言。气于景云，60世岁暮，默而无闻。小子或焉，是以有云。方今圣上宽明，辅弼贤之，重因一尾不坠于地，得弘者见宰相。PG 1600，而列土才献者何荣禄而蒙赐。七合一回图要制，扶养取荣。八极当世之力，定不拔之功。荣家宗于此时，宜不灭之令宗。九夫独谓之思邪，何谓守彼而不通此？10注意颠鼎也，华鼎谓白首也。兴续其宣王对吕丘昂曰：是亦华法堕颠而后可用耳。左传宋司马子瑜曰：虽及胡狗，或即取之。杜预注曰：胡狗，元老之称。注二亦曰：圣人之大宝曰位。何以守位？曰仁。何以惧人？曰才也。注三至，伊尹名也。史记曰：伊尹欲干汤而无油，乃未有。申应臣复鼎足以滋味说汤，至于王道。炫，字梅炫也。论语。孔子曰：行义以达其道。又曰：富而可求，虽执鞭之事无益谓之。周礼狄郎是下士8人，执鞭以辟道也。注四淮南子曰：宁戚欲干其桓公，穷困无以自达于是。魏商旅将车以示于齐，目宿于郭门，犯牛车下，望见桓公，乃及牛角而心好及心好伤歌。桓公闻之曰：必哉！歌者非常人也。命后车载之。三其既载其歌，曰：南山干，白石烂，生不遭摇与顺蝉，短不单一是至干。从昏犯牛薄夜半，长夜漫漫何时旦？公悦之，以为大夫。干，阴暗，干因户见反。百里奚于大夫也。史记赵良曰：百里。奚自喻于秦，伊贺食牛，千年而后穆公知之，举之牛口之下。说文曰：患阳也。注五孟子曰：若仲尼者，拔乎其萃，出乎其类。注六瑞应图曰：景云者，太平之应也，亦曰庆云也。注七献因以战反，本或作美。注八回取也。要因一爻反，言履直道，则不能有所至也。PG 1610。注九宜由流也。注十彼谓贫贱，此谓荣禄。胡老采然而笑曰：若公子所谓因暧昧之力而忘招者，之害专必成之功，而忽搓叠之败者矣。公子素耳恋昧而心，曰：胡谓其然也。一胡老曰：居吾将事汝。二袭自泰，即君臣始姬。三有西黄之弘明，唐虞之治时。四三代之龙，亦有季奚、武伯服为，秦而辅之。于斯以降，天网纵，人洪池，王图坏，太极久，五君臣土崩，上下瓦解。六于是智者惩诈，辩者持说，五夫奋略，战士蒋锐。七殿害风，十雾散云披，变诈乖鬼，以合时宜。或化一策而挽万金，或韩虫巢而袭锐归。八连横者六应磊落，合从者骈阻流离。九龙贵细习，积复无涯，具巧道机，以望其为。夫华离地而尾，调去干而枯，女也容而盈，是背道而孤。人毁其满，神急。其邪利端始萌，害见一牙。素素方谷，夭夭世家，时欲风齐。乌乃不其家。11是故天地否避，圣者前行。12石门守臣举。聂庚。13言处抱仆，渠苑保生。14其人归乐，孔子思征庸。渠参成，视而宜亲。
15夫其财主而备国乎？苟不可以轻也。注一肃然，系炼之网，因所六反。注二居犹作也，是节也。注三大吉，天地之始也。亦曰亦有太极，是生两仪。注四鸿，大也。注五甲魁，注国语曰小公曰九。注六淮南子曰武王伐纣，左操黄钺，右执白毛而挥之，则瓦解而走，遂土崩而下。注七讲，喜也。PG 1611。注八战国策曰秦昭王见盾若，盾若曰韩，天下之侯焉也，谓天下之凶义也。王资成万金而游之，天下可图也。秦王曰善，乃资万金，使东游韩、魏，入其江襄北，游燕赵而杀李牧。齐王入朝，四国必从，顿子说之也。是。既曰于卿说赵孝成王，一剑赐黄金100亿，再剑赐白璧1双。祝九连横为张仪，何从为苏秦，并配6国之印。田并也，祖寿也，琉璃光才王也。祝十师小雅曰肃肃方古，夭夭是。毛长祝云肃肃漏也。郑玄注云古路也。言比漏小人将贵儿的路也。夭杀也，破之也。韩诗异同。此作古者，该为小人承宠，方古而行。方由病也。注11一风卦上六曰风其屋，不其家。王弼注云不复也。屋后复暗之甚也。不应不。注12一文言曰天地闭，贤人隐。注13论语曰子路宿于石门。城门曰西字。子路曰自孔氏。郑玄注云石门鲁城外门也。城门主晨夜开闭者。又曰常举桀逆偶而耕，并隐遁人也。注14战国策齐宣王魏延处曰愿先生于寡人游。处辞曰欲生于山，至则毁焉，非不保也，然师仆不完。是生彼也，选而录焉，非不贵也，而行神不全。处愿的碗食以当肉，安不以当车，无罪以当贵，清净以自娱。知足以归反于仆，则终身不入。论语孔子曰渠伯欲邦有道，则是邦无道，则可倦而怀之，此谓保其生也。注15论语曰其人馈女乐，季桓子受之，3日不朝。孔子行。史记曰忏灵公与夫人同车，患者拥渠参乘。孔子曰吾未见。PG 1612。好的如好色者也。于是丑之，去忏是曹。宜亲未若亲细，知物而去，言恶之甚也。且我闻之，日南至则黄中应，荣风动而于上宾，蕤宾统，则为阴蒙，兼加苍耳白露凝。亦寒暑相推，阴阳代兴，运极则化理乱相成。今大汉少陶唐之宏烈，荡四海之残囚，龙引天之高，拆杠地之基。二黄道为荣，地有险不平，直指数类，含干吮滋。三减六合之偶品，既之乎雍熙偶辽公己于直司圣主，垂拱乎两营。君臣穆穆，守之以平，己己多事，端尾静听。4鸿渐迎接，震路冲庭。5辟由中山之玉，4兵之时，累归必部。谓之营，星号探，星号采，星号福庆不畏之所。6囊者，鸿源辟而4玉，即5宫定而干戈疾，咸云壤而及府宴，城仆节而进凯入。7故当其有事也，则缩力并载，换甲扬风，不给于物。8当其无事也，则书身缓配，名誉以布，绰有余裕。注1月令，仲冬，绿中黄中，荣风，艮之风也。月令
孟春东风解冻于上宾。又仲夏之月，绿之蕊冰，为因为一阴爻生也。诗秦风曰：蒹葭苍苍，白露未霜。而雅曰：蒹莲也，葭芦也。注二杠阴古邓反，杠与同。注三直指，其往。注四端尾，礼一也。左传曰：泰伯端尾以持周礼。说文曰：尽赤白色也。听细兽也，因他丁反。注五义曰：鸿见于陆，鸿水鸟也，见出于陆，欲君。子事进于巢。诗曰：振振陆，陆于下。注云：陆白鸟也，欲结白之势，偶及君之巢也。PG 1613。注六山海经曰：皇帝取密山之预测，投之中山之阳。上书曰：四宾服庆。注云：水中见石，可以为庆。言中山多玉，泗水多石。玉汉多贤人。所晋也，因所星号隔，星号星号落，星号反。注七辟开也，因平易反。谓于理洪水而开道之。上书曰：四玉既宅，玉居也，因于六反。武功定位武王伐纣。诗周颂曰：载及干戈。诗小雅曰：薄伐咸允，至于太原。吉府宴喜，既多受止。郑玄注曰：吉府既伐咸允而归天，子以宴礼乐之也。左传晋与楚战于城濮，楚师败击，故晋。海乐而归也。注八缩因素何反。诗小雅曰：何缩何利。毛长注云：何皆也。缩所以备羽，利所以御属，患冠也。夫士臣文子谢玉之族，一天龙其户，主封其禄。傲因从容，爵位自从，设虚礼然，于官委贵。其取进也，顺轻转。元不足以御其变，群群放喜不足以旷其意。夫星号有义，偶之才，人人有优善之志。童子不问疑于老成，同盟不羁谋于先生。心恬淡于手高，亦无为于持盈。二灿乎煌煌，莫非华容。云轍薄烟，不失所凝。三黄营震荡，乃乱其情。贪夫训财，夸者死权。四瞻仰此事，痞造心烦。安牵营之所，弥损益之术。无惩无待于修路牧其。继而增屈卑俯乎外戚之门，起助乎晋贵之狱。荣显未复从，而颠簸六下或勋虚之孤，高受灭家之诛。七前车已覆，袭轨而误，曾不见或以之畏惧。与为道哉，害其弱势。八天高地后，局而击之。八怨岂在民，患生不思。战战兢兢，必甚绝游。PG 1614。注意诗小雅曰：曾我谢玉。毛长注云：谢玉是玉也。注二老子曰：持而盈之，不如其已。和尚公注云：持满必清，不如直也。注三伯游径也。注四甲夷伏鸟腹之文也。言夸华者必死于权益也。注五义曰：天道亏盈而益谦。又曰：损益盈虚与时偕行。王弼注云：自然之职，各定其分，短者不谓不足，长者不谓有余。损益将何家焉？